国内新冠疫情升温，目前准备要进入第五波疫情，而接下来还有跨年连假。这个疾管署呢定调说，今年呢是没有要恢复口罩规定。过感染科的权威医师黄立明就建议说，要是本身的健康状况没有这么好的话，像是这类型的大型活动还是减少参加。如果一定要去的话，一定要做好两大措施，包括了赶快施打疫苗，还有戴好口罩。